FHM 的朋友大家好，我是蔡诗芸，然后我今天是第一次来拍 FHM 的封面，非常的开心，然后今天早上也很早起来，所以希望大家会喜欢这次的封面。对了，因为 New Year's 快要到了，所以我就是跟大家分享一下，就是我有去过的一些New Year's Party。那我其实每一年都是跟我父母亲一起过的，所以可能今年也是一样，就是会跟他们回去澳洲，跟家人一起上船，然后去海边那边看烟火，然后就是在海边那边。感觉真的很舒服，因为天气又就是很棒，然后又有家人在那边，然后就感觉就是很有 New Year's 的那种新年的感觉，所以希望大家今年也可以过一个很快乐的 Happy New Year。今天来是回答一些网友的一些问题。有一个问题就是当女生快乐还是普通人快乐，其实我觉得当普通人比较快乐，因为这样子不会有很大的压力，就是要打扮啊还是什么东西，因为其实我平常出去玩还有跟朋友去吃饭的时候，我都是打扮得很随性，就穿着一个 T 恤还有牛仔裤，然后妆也不太化，所以我也不太戴太阳眼镜，我就看起来像一个普通人，人家都不知道我是谁，然后我就觉得很快乐。对，所以其实我觉得就是做自己会比较快乐，不要就是去当什么，就是并要去很漂亮这样子去这样子不会有很多朋友，就是你当自己才会有自己就是珍惜的一些朋友还有生活。第二个问题就是有没有遗憾的事情。其实我觉得在生命里面可能很多人都会有很多很多遗憾的事情，我可能唯一一个就是没有去念大学，因为其实我念完高中的时候就想跑来台湾这边发展，然后就是在这边发明星梦，就是想出唱片，所以可能就是有那么多时间空档的时间，我是应该去念大学然后把我的书念完，可是我都一直就是很努力的在那边写歌，然后一直想要唱歌，所以希望我可能就是唱完歌的时候可以回去再念大学，因为其实也还没有太迟，所以其实我觉得人生如果有什么遗憾，就是你还活着在这世界里面，你还可以去就是把它你的梦想啊或什么都实现。对，大家好，我是蔡诗芸，我在 fhm.com.tw。